Hello， 妹们，超级多漂亮的春夏新衣开箱试穿，有一些下款呢是我已经忍不住，实在是太漂亮了就入手了，还有一些呢是现在就可以穿，很适合季节过渡的，有这种非常春天很明媚的，有非常时髦复古非常显瘦百搭的几条神裤。那我们一起来试穿看看，一套满满的春天的气息，绿色的小开衫，嫩的很清新的绿，再搭一个白色的蕾丝小吊带，裙子上的印花特别漂亮，像是那种晕染开的水彩画，比较法式田园的风格，色系就让人很想出去拥抱春天。面料是含一点羊毛但不扎，套也比较显比例。这个包我真的拿出来就彻底沦陷，不是这个颜色就做的很漂亮，整个包型也很大气，是进口的头层牛皮，各个细节又很精致，而且我觉得实用性也很强，因为它容量很大嘛，自重又特别轻，怎么这么衬人呢？就是感觉特别时髦慵懒，自带一点文艺气息的那种感觉，无论是日常通勤或者是出差旅游都可以用到它。接着这一套我觉得特别乖萌，很有学院感。首先呢，外面是一个藏青色的针织裙，边缘拼接的都是那种衬衫的面料，小短袖质感也都是做的特别好的。这样一套上身，我觉得谁穿都会很乖，又自带一点学院感，对我来说还是蛮减龄的。这也是宽宽松松的，很舒服。最近我总是刷到这一条裙子，是那种比较田园美式的感觉，这个面料做的还挺扎实的，细节也很漂亮。这条上身真的太辣了，这真的很懂女生想要什么，显得腰细，整体有一点点微微的 X 型，就是非常的修饰身材线条。它的裙摆也还是蛮克制，复古又娇俏。对着这一套，你就是下楼走2步，你都得穿这套好吗？是很软弹的面料，一套都是炭灰色的，上身巨舒服。关键是它非常有那种很慵懒时髦的气质，非常简单基础干净的版型，出一点点腰线，这个味道太正了。超垂坠就特别的时髦不费力，是一件灰色的正肩小短袖，口是做的贴布的材质，整个质感也是蛮好的。色短袖我觉得是相当时髦百搭的，让各种颜色的夏装都可以配上，版型也非常显瘦，包括我手臂有白白肉嘛，它也能遮得刚刚好，合身还有一点宽松度，非常好穿。这一套我觉得他们家衣服不仅适合度假的时候穿，仙气飘飘的，同时也是很有老钱感的。背心和裤子都是有那种垂坠度在，真就是那种又慵懒又精致的味道，又藏肉肉又非常的松弛。披肩我就给它系在腰上，就更显腰身，搭在手上也很显贵气。日常的话也想要有老钱或者是高质感，也可以看看这里，背后是可以收腰的，裤子直接就是神裤来了，窄版直筒的牛仔裤，腰稍带一点点弹力，衬衫稍微塞进去一点就会更显得腿长。这套日常通勤穿就简直夯到爆了，非常帅气利落，质感也很好。上衣是莱塞尔加棉加亚麻的面料，也很显肩颈线条，不过它里面就是要穿一个小吊带，然后同样的给它搭配这个针织短袖，我觉得也很不错，蛮细腻有弹力的面料，太厚还是蛮透气。它的版型是比较正肩，加上胸口这个小 V 领还是比较显瘦的，上加了这3条杠，我觉得特别学院风，也是比较耐看的老钱味道。常必备的亨利衫，这件我觉得它做的很好的是一个深灰和浅灰的拼接，会更有层次感，同时也很显瘦，而且它这个面料很舒服，是那种特别软糯很高弹的，随便怎么穿也不容易变形。上身还是挺帅的，比较随性利落，这种小上衣特别百搭，牛仔裤西装裤各种类型的都可以。这件藏青色的拉链开衫我之前入过类似的，但是这一款质感更好，下身给它搭配这个比较有高级感的很有垂感的阔腿西装裤，点点微微的杂丝，是莱塞尔和亚麻的面料，所以看上去也是很有老钱的味道。这个小开衫版型是不是也很正开，或者是像这样子拉上拉链穿，我觉得都很漂亮，上紧下松又显身材显比例，是非常不费力的味道。这个裙子很有意思，它是可以3穿的，面这个亮亮的就是有带一点绒感的，摆的地方有小钩子，所以它就是可以变成这么短的小裙子，看就是比较法式的轻礼服，俏皮显腿长，然后小挂钩可以挂在下面一点点，这样子它就是一个中长的样子，整整的放下来就是一个长裙，更加优雅一些。这是2件套的非常千金甜美的连衣裙，是一个碎花长袖，整个面料的紧实度厚实度也是做的很好，它的质感就是肉眼可见的很好，而且版型上身也非常漂亮，比较的收腰显瘦，蕾丝拼接这些细节也做的很到位，一套就很适合季节过渡的时候穿。这条连衣裙我觉得它很有日杂感，细小小的格纹，一些抽褶，小木耳边什么做的都挺好的，会很夸张，然后上身它会显得整个人薄薄窄窄瘦瘦的，莫名的是它这个版型的问题嘛，就非常非常显瘦，不湿的棉非常舒服。因为我也特别喜欢这种薄荷色
色，看着非常的清爽。它的面料是莱塞尔叫羊毛的，丰富又透气，然后给它搭配的是这种军绿色的工装裤。别小看它，这种颜色的裤子还是挺百搭的。一套我觉得其实初夏也可以穿，因为整体的面料都是很透气的。绿色的裤子呢又增加了一丝酷感，这种小上衣配白色肯定也是完全不会错的。后是一个绿色的波点裙，胸口和吊带做了一点点黄色的拼接，颜色看上去也挺嫩的，体是比较复古的调调。如果是春天的话，也可以搭配上前面这种小开衫，这很亲肤透气舒服。好啦，谢谢妹妹的喜欢，再见喽。